大家好，我是 Simon，今天想来跟大家谈谈呢这个露营房车的用电用水的一些细节。我们先来谈谈电好了。一般露营房车可以分成30安培跟50安培两种。那小一点的露营房车呢，就使用30安培的；那大一点的呢，就使用50安培的。那30安培跟50安培有什么差别呢？我们先讲30安培啊。如果露营车是30安培的电呢，你如果开着冷气，开着电热水壶烧水，这时候呢，你用吹风机的吹头法，你的 breaker 就会跳电，也就是说呢，你的用电量太大了，那个断电器就会把电给切掉。那50安培的话呢，你可以同时开着冷气，开着电炉煮东西，这时候你用吹风机吹头发是没有问题的，因为它的用电量是比较大的。这就是30安培跟50安培的大概的概念。那么呢，现在我首先来带大家看一下这个露营车的电线啊、插头、插座一些保护装置应该怎么操作。Let's go。首先呢，这个是露营房车的电缆线。第一步呢，你先要把这个电缆线接到你的露营车房车的这个插座上面，这是第一步。电缆线的另外一头呢，就是插头，就是要插在这个营地的供电的插座上面。那这个是我的车是50安培的，所以这个插头各位可以看，它有1、2、3、4，有4个角。然后所以呢，你就必须要找到50安培的插座，有4个洞的，才能合这个插座。这个呢就是50安培的插座，你可以看到它有1、2、3、4个洞，这个就是50安培的插座。那现在各位看到这个插头呢，是只有1、2、3个角的，这就是30安培的插头。那30安培的插头呢，就必须找到30安培的插座。这个呢，就是露营营地所提供的电箱。这个打开以后呢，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插座，就是可以插我们电缆线的插座。各位可以看到它有1、2、3个洞，表示这个是30安培。然后这个插头3个洞，刚好可以插这个插了进去，就是30安培的插头跟插座。那如果你的车是50安培的，那你刚好停在一个只有30安培的地方，没有50安培的电呢的插座怎么办呢？我们就会有一个那个 adapter， 就是一个接头。这一头呢有4个角、4个洞，然后可以接上去。接上去以后呢，这个就可以刚好去配合这个插座。那你要接之前呢，有一件事情非常重要，就是这个 breaker 这个断电器要把它放在关的位置，然后接上去。接上去以后呢，你才能够打开。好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。现在呢，就把这个断电器的开关打开，然后就完成这个接电的动作。再来呢，跟各位介绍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装置，就是这个电流保护器。那呢，各位可以看到这个有一些灯指示灯，如果你接上电以后呢，绿灯跟黄灯亮的话呢，就表示这个露营地的电流是没有问题的。
那如果红灯出现呢，表示这个露营地的供电是有问题的，或者是它的插座是有问题的。那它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就是，如果露营地的电流不稳，或者是有忽然间一股很大的电流要进到你的房车的时候呢，它可以阻断那个大电流进入到你的房车，它是一个保护装置。那你的房车的电路啦、电器呢，就不会有 damage 的情形发生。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装置。绿灯、蓝灯都亮了，表示 working。接下来呢，来谈接水。首先，把水管跟房车的进水接头连接。这个呢，可以看到 City Water Connection， 就是从你停在露营地的时候呢，从营地的水龙头里面的水接过来，所以整个车子的用水都是从这个地方供应。那这个呢，就是 Fresh Water Connection， 就是当你停在没有供水系统的地方呢，你就必须要从这里来供应你的用水。那你在离开营地之前呢，你就必须把这个水呢加进去。然后当你停在没有水的地方，你像这个休息站啊，或者是大卖场的停车场，或是赌场的停车场，没有水可以供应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用这里的水来供应你露营车的水。这个大概里面有70gallon，大概280公升的水，可以使用2到3天。再来呢，我跟各位介绍这个水的部分。这个就是露营地提供的水龙头。那一般我们会接一个这个 Y 字形的接头，然后就可以有2个出水孔。那这个出水孔呢，就是接到 flush 的接头，就是清洗污水箱的接头，也可以用这个水呢去清洗你的污水箱。那另外一个这个呢，是接到露营车里面的接头。那你整台车的用水就是靠这个。那我们一般都会接一个滤水器。然后滤水器过来呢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这个保护装置。好，它呢就是可以防止呢这个露营地的水压如果太高的话呢，它就没有办法经过这个保护装置。所以呢，太高的水压就不会经过你的水管呢，进到你的露营车里面，就会造成你这个水管破裂啊、漏水之类的问题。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装置。以上呢，就是跟各位介绍露营房车用水用电的一些细节。如果各位喜欢今天的影片，麻烦按订阅、按赞，谢谢各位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